今天是7月30号，星期四，欢迎收看新闻抢先报，我是介琳，来跟进沙巴变天的最新进展。前首长穆沙阿曼昨天晚上才召开记者会，宣布获得足够议员支持，将会组成新政权。不过，沙巴现任首长沙菲益今天反将一军，直接宣布已经获得州元首预准，解散沙巴州议会。穆沙阿曼接着尝试觐见州元首，但不料车队在抵达元首府前便遭警方拦下。这次两人大斗法，沙菲益是下足狠招，直接让沙巴人自行决定该由谁执政。沙菲益今早召开记者会强调，尽管多方声称已经获得多数支持，但法律上他依然是首长，有权利要求解散州议会。Maka saya telah membuat keputusan untuk memohon kepada Tuan Yang Terutama untuk membubarkan Dewan Undangan. Pagi tadi saya pergi istana dan saya dipahamkan diorang juga pergi istana, tapi diorang pergi istana jam 10, saya jam 8 lebih. Ya. 而根据最新的沙巴宪报，沙巴州元首今天已经援引沙巴宪法第21(2) 条解散沙巴州议会。沙菲益说，尽管他早前获得45名州议员签署支持他的宣誓书，但过后有意志不坚定者受到种种诱惑，被现役官职或其他条件转而支持另一方。他说，如果他想，他也能照样用手段买回议员，但他不屑这么做。在另一头，穆沙阿曼也召开记者会，批评沙菲益在这个节骨眼上解散州议会，不只是劳民伤财，也需要面对新冠肺炎疫情。最重要的是，他已经拥有简单多数议席。Karena yang ada pada hari ini jelas di sini bahwa ada 33 adun. 33. Yaitu simple majority boleh membuat kerja negeri. Dan seharusnya kita diberi peluang untuk menunggu kerja negeri dan tidak perlu untuk mengadakan pilihan raya baru ataupun tidak perlu Dewan Undangan Negeri Sabah dibubarkan。穆沙阿曼随后在下午3点50分率领10辆车子的车队尝试到州元首府，但在主入口处前的交通圈就被警察拦下。书明相信是其代表律师者尝试和警员交涉，但还是不获通行。另外，行动党纪律委员会和公正党纪律局今天不约而同宣布，基于行动党沙巴官委州议员骆义荣以及公正党沙巴州副主席兼下南南区州议员蔡德和公然支持沙巴国民联盟，企图推翻沙州政府，而开除两人党籍和党职，且立即生效。随着前首相纳吉在 SRC 案中被定罪，坊间就流言四起，指巫统正在考虑退出国盟。虽然如此，巫统主席阿莫扎西今天一早就驳斥有关说法，但是不到3个小时，阿莫扎西转而在个人面子书放话，巫统不会加入国民联盟，反之土团党有意申请加入巫统和伊斯兰党合组的全民共识。阿莫扎西重申，巫统和国阵国州议员对国盟政府的支持仅限于对成立中央和数个州政府的支持。他说，巫统已经议决不会加入国盟，相反的会和伊党以及国阵成员党一同加强全民共识。鉴于首相兼土团党代主席慕尤丁昨天指，土团党希望加入全民共识，巫统会先和伊党讨论此事。Dalam pertemuan dengan ahli-ahli Parlimen PN tengah hari semalam di bangunan Parlimen telah menyatakan hasrat PPBM Top 1 untuk menyertai muafakat nasional。不过，阿莫扎西有关言论和早前说法有出入。早前他在有关巫统退出国盟的留言上说，巫统不会退出国盟，但不久之后转口指巫统不会加入国盟。而根据目前最新局势，慕尤丁在国会下议院222名国会议员当中获得113人支持，西蒙加只有109票。巫统为国民联盟贡献了39席，是最大的单一政党。
在新冠肺炎疫情笼罩下，展延多时的新柔捷运系统计划，今天终于在马新两国领导人在柔佛长堤的见证下，完成了签署双边协议，缔造历史性的一刻。首相莫尤丁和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今天早上约10点，在数名内阁部长随同下抵达柔佛长堤。双方在这场历时15分钟的会面上签署了双边协议、特许经营协议以及联营公司协议。随后联合发表4项变动声明，包括预计这项计划在2026年底通车。新柔捷运系统计划包括建造4公里长轨道，衔接新山、五级查卡以及新加坡雾兰，每小时载客量达1万人。另外，交通部长魏家祥说，新柔捷运将在2026年底完工以及投入运作。询及新柔捷运的车资，他强调不会太贵。So that will be announced before the operation. It will not be costly.We will have to consider for the B40 and those daily commuters. 询及车资是不是一如早前传闻的时薪元，魏家祥大派定心丸说，政府懂得照顾人民的利益，流传的时薪元收费并不准确。而根据工程声明，2027年车资预计收费9令吉35仙，新加坡则是 9.35 新币，也就是约28令吉，但最终收费有待公布。坐镇国防部的高级政务部长伊斯麦沙比里说，政府已经强制国民8月1号起必须在公共场所和公共交通戴口罩，但是在执行政策的初期，执法单位一般上只是给违法者劝告，之后再由警方决定该如何执法。部长说，当政府宣布强制，意味这项措施已经颁布宪报，也就是说，警方可以即时开罚单对付违例者。Kalau biasanya dulu-dulu apabila satu perkara dah ditetapkan, biasanya peringkat awalnya dia menasihat cara berhemah, secara berhemah. Biasanya menegur secara berhemah. Walaupun ini terserah kepada pihak PJRM. 伊斯麦沙比里说，政府严正看待违规的居家隔离者，以防疫情扩散，因此他促请人民配合政府，一旦发现戴着隔离手环的人士在公众场所出没，应该立刻举报。另外，卫生总监诺西山指出，国内今天新增的8宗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分别是5宗社区感染病例和3宗境外输入病例，而其中1名患者是来自印尼的偷渡者。他说，这名偷渡者是从佛罗交易非法入境我国，在送往移民局扣留营前接受检测时发现确诊。至于早前沙巴因为有2名学生确诊而引发众人担忧会不会爆发学校感染群，卫生部对涉及学校的师生进行检测后，发现没有任何师生确诊感染，而患者也证实是在校外染疫，这也意味没有爆发学校感染群。美国昨天新增1456宗新冠肺炎死亡病例，相当于约每1分钟就有1人死亡，累计死亡病例已经突破15万人。而联邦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因此宣布，国会议员和职员在疫情期间进入众议院时都必须戴口罩。佩洛西说，议员在众议院发表演说时可以暂时脱下口罩，他希望所有议员和职员遵守这项规定，以示尊重众议员在场者和周边区域人员的健康、安全和福祉。另外，在疫情期间坚持不戴口罩的共和党籍联邦众议员戈莫特昨天已经证实确诊感染新冠肺炎，至少有3名同僚将自我隔离。美国目前累计确诊病例已经超过442万宗。镜头转到中国，当地过去24个小时共新增102宗本土病例，是3月初以来单日新增最高的本土病例数目。中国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数据显示，当地昨天新增105宗病例，其中境外输入病例有3宗。截至昨天晚上12点，中国境内有574宗确诊病例。越南方面，尽管当地3个月来都没有新病例，但疫情在近日卷土重来。继中部旅游城市岘港之后，2大城市河内和胡志明市以及中部高原也出现确诊病例。越南卫生部昨天通报新增4宗确诊病例
目前累计确诊病例达450宗。当地媒体报道，病毒的传播主要是国内旅游重启所引发。另外，在泰国，该国内阁会议昨天议决，通过紧急状态再度延长到8月底，以便有效控制疫情。该国政府也将放宽外籍人士入境泰国，以促进经济发展，但什么时候上路还有待讨论决定。雪兰莪州警方早前逮捕一个贩毒集团成员时，在取缔行动中意外揭发一个买卖仿真枪械的社交网络群组。当局经过数个月的调查，共逮捕了43名涉嫌买卖枪械的人士，甚至起获多把真枪、仿真枪械以及 C4 炸药等。警方掌握的情报显示，一群爱好收集枪械的人士在 WhatsApp 开群组，除了分享装备知识，还胆大包天进行买卖。目前这些枪械已经流入全马各地，当局和其他州属的警察联合展开行动，目前已经逮捕39名男子和4名女子调查，其中16人已经被提控。据了解，其中一名落网的退伍军人在购入手枪和气枪后，经过网络自学改装枪械，经过数个月的研究和实验，成功改装一把半自动手枪。警方截至目前已经起获1把真枪、2把改装手枪、88把气枪、3枚手榴弹、C4 炸药和1355枚子弹。镜头转到柔佛新山，一名男子在车祸现场帮助友人时，突然遭后方一辆失控轿车猛撞而当场身亡。另外有一名拖车员和轿车司机受伤入院。这起死亡车祸发生在今早7点，地点是新山奥桥岭在野布特拉路。据现场观察，有关路段属于较狭窄的车道，现场拖车员也告知，该路段是当地的车祸黑区，经常发生车祸，尤其下雨天时更危险。再把镜头转到森美兰马口，才和妻子办理离婚手续的印裔男子，怀疑妻子在外和人有染，竟然以8冷刀严重砍伤他，再把他推下沟渠。共结连理18年的2人，前天办理离婚手续后，回到家时便发生争执。隔天早上在爆发争执时，丈夫亮出8冷刀对妻子行凶，再把她推入屋后沟渠，导致现场血迹斑斑。妻子被砍伤脖子和手脚，伤口极深，目前还在碧劳医院治疗，所幸情况稳定。欧美国家盛行已久的露天汽车电影院终于杀进大马了。除了霹雳和森美兰，现在巴生谷一带的民众也能够试一试这项看戏新体验。UMD Events Asia 和 Too Spicy Entertainment 联合引进的露天汽车电影院，正式在吉隆坡安邦路大马旅游中心旁的露天停车场营运3个月，还在昨天举行推介礼和特别放映会，邀请特别嘉宾和媒体率先体验车内看电影的乐趣。目前当局已经精挑8部热门电影播放给观众，当中就包括好莱坞新片《谍海危情》、经典灾难巨片《铁达尼号》、恐怖片《Annabelle》和本地电影《Jangan Pandang Belakang》等等。现场可以看到，主办单位严格遵循标准作业程序，在傍晚6点以及9点的2个播放时段，每个时段只限50辆轿车入场，而且每辆车最多只能坐2个人。他们也在停车场安上一排排的红白条纹警戒线和交通锥筒，隔开每辆车子的距离，并为每个进场的观众量体温。为了达到环保减碳效果，当局鼓励观众停车熄火，还贴心准备扩音器和迷你电风扇给每辆轿车，希望大家都能享有最佳观赏体验。同时，工作人员也会透过得来速方式派发每辆轿车2份餐点饮料，保证观众不会饿肚子。有关露天汽车电影院的票价，分别是每辆车99令吉的普通配套和159令吉的 VIP 配套。也是彭亨州苏丹的国家元首苏丹阿杜拉陛下今天喜迎61岁生日，王宫职员今天早上特别为陛下准备了各种生日惊喜，包括为他高歌一曲，并送上生日蛋糕和黄姜饭为他庆生。而新闻的最后，来看看陛下接获惊喜的过程。中国报也在此祝贺陛下诞辰快乐。我是介琳，我们再会。